这场比赛是中国女篮对阵塞内加尔的比赛，比赛已经是来到了第二节，场上比分13-14，咱们落后一分。王思雨也是刚刚替补登场，接下来咱们一起来看一下这场比赛，看看王思雨的一个精彩表现。武彤彤比较王雪萌，王思雨。第二节咱们场上现在阵容内线是13号孙梦然，然后15号唐玉，小前锋8号王雪萌，后卫5号王思雨，6号武彤彤。王雪萌这个中距离没有，哇，这上来就是跟对方的大中锋两个人抢球。王思雨绝对是中国女篮最强硬的球员了。这次是给中队拼出来一个机会，裁判吹了争球。王雪萌三分短了一点，王思雨给到唐玉，好球。就是险些完成抢断。这球是对方的回张伟力，还是王思雨拼出来的机会？这教练脸太黑了。哇，这又是禁区内倒地人仰马翻啊。对方也有一名球员倒地了。咱们看曼尼罗，这争球，王思雨是真拼啊！哇，这是干嘛呢？打球呢还是打人呢？咱们看这个慢动作，这十一号迪亚拉直接是上去把人给推翻了，这个镜头看得更清楚一些。这三零加的打球动作是真大。张茹比较王思雨，这个孙梦然好球，又是王思雨的助攻。王思雨上来之后这个进攻打的是流畅了许多，大家看比分也能看到，在王思雨登场之前，我的前面两分钟是没有得分。迪奥普上篮不中，这个迪亚拉拿到篮板，给了迪亚拉抢篮板球的犯规吗？应该出了张茹抢篮板球的犯规。唐玉再给孙梦然。还是中国队球权，
王思雨，好球，不仅能带动队友，还能自己得分。老哥抢断，那个防守犯规。张茹，唐玉，这是回给王思雨，突进来，哎呦，这又是被对手撞倒了。裁判也没有表示给了对方的球权。这节三加二的犯规已经满了，刁普的中投不中，王思雨篮板球，孙梦然空位的机会，三分不中。这是吹了张茹的犯规，两次罚球。还是前两球，哎，这球是踩线了。刘伟险些抢断，比如给来一个全场紧逼，再有四秒对方不过半场，就要八秒违例了。走步，阿如给了李月如，韩仁奇，哇，李月如也被撞倒了。对方是来摔跤的吗？频繁的使用这种比较大的动作。李月如的罚球，是前场球，哇，这捡球的小哥很抢眼啊！
争球，月如转身上篮，漂亮，这个单打还是非常漂亮，连续两次试探之后直接转身上篮，哎，给了李月如的犯规。杨立伟中途没有，后中队范围也满了，这个比赛对抗强度是真大，我们班长这个比分上也能看到，班长快打完了还不及平时一节分数得分多，这三点二得分是刚刚上20，杨立伟约如再给杨立伟，三分不中，后场球，三加二叫了一个暂停，掉内线，篮板，潘振奇给到杨立伟，杨立伟三分球还是没有啊，杨立伟这个手感连着三个都没投进，抢断了，郭子权再给吕月如，这次又是吹了犯规，吕月如接着罚球，
班长最后一攻，掠入提上挡拆，杨立伟突进来上篮，好球，这样半场结束，中国队领先四分。